好，接着题目，这种是一种喜欢考的题型，就把系数写 x y 啊 ，a b c 啊，然后开始问你说加起来是多少啊，谁有没有等于谁啊？反正你把它填好就知道，就是在考化学广义方程式的平衡，就把它平衡好就好，平衡它。好，最复杂当做一或二。啊 ，C H O 最不了当做一，然后开始巴拉巴拉巴拉做完，把平衡好了。平衡完之后，你就知道谁是 A， 谁是 B， 谁是 C， 就晓得，你就会晓得是这样子。所以呢 ，A B 都是错的，所以我们答案就选 C， B 等于猪，等于猪。会平衡就 OK 了，会平衡就 OK 了 ，OK。所以类似题这样，他是问你总共加起来是多少？平衡完加起来就对了，啊，平衡完加起来就对了，很简单。我们找一位，这位是谁啊？这位江若轩，加起来多少？你选猪啊？你到底会不会算啊，可爱的？你说。来，怎么办？怎么办 ？C2H6 加 O2 变成 CO2 加 H2O， 最复杂的当做一或二，这个是一，要两个碳，所以这里要二。然后呢，这里要六个氢，所以这里要三。二得四，三的三加三会变成七，所以这里要二分之七。然后呢，全部乘以二，所以二 C2H6 加 7O2。变成四个 CO2 加上六个 H2O， 好，所以呢六个 H2O， 所以加起来二加七加四加六，所以答案是19，所以是19 ，OK， 好 ，Bird， 就是问你谁等于谁，谁等于谁 ，OK， 怎样？来。可爱小男生舞啊，呜！可爱小男生舞啊，零后死，零后死。你的答案？你答案选 A， 请坐。钠加上水产生氢氧化钠，加上氢，最复杂当做一或二，这个当做一。那是一个，所以这里一个，这边只有一个氢，这里有两个氢，所以要二分之一，二分之一有二分之一个氧，这样就不对头了。对不起，这样是错，为什么错？因为这氢不能用，因为这边氢有出现两遍，所以刚才写法是错的，所以要重来再做一次，啊，变成氢氧化钠加上氢，这里一个钠，这里一个钠，氢不能用要用氧，这里一个氧，所以这里一个氧，那这有两个氢。这里加两个氢，所以这边也是两个氢，所以加二分之一，一加二分之一，二就是一个，所以全部乘以二就变成两个 NA， 加上两个 H2O， 变成两个 NaOH， 加上 H2， 所以呢，这个 W 就是二 ，X 就是二 ，Y 就是二 ，Z 就是一，所以呢 W 等于 X 是对的，所以我们答案选的是 A， 可以吗？可以。就是我们的喜欢考的一种题型，写上 A B C X Y Z， 问他多少，加起来多少，谁又等于谁，啊，会平衡你就会了 ，OK。